2022年3月7日中午12点花280块钱报丽江玉龙雪山的自由行旅行团，乘坐索道从冰山公园下山之后，接着前往下一站。根据导游的指示，乘坐前往蓝月谷的大巴，在终点站水月阁下车。这里是蓝月谷方向的终点站啊，叫做水月阁。这会儿要去找我们的导游，他会告诉我们怎么玩比较合适。对面就是玉龙雪山呀，我们先往雪山方向走，然后待会儿就转回来。哇，不愧是蓝月谷啊，看下面这个水蓝汪汪的，好看哎。走走走，我们往前走，找地方航拍。这个底下应该是可以航拍的。刚刚在雪山上面，人家工作人员告诉我说上面不能航拍。我们现在所在的位置名叫蓝月谷，是云南省丽江市玉龙雪山景区的一个重要的分景点，门票价格50元，包含在100元的进山费中。这条峡谷位于玉龙雪山东麓，从雪山山脚下向南呈月牙形状延伸，又因为谷中的湖水呈现出湛蓝色，所以此处便为人们叫做蓝月谷。蓝月谷所在的位置是赏玉龙雪山的最佳角度之一，游客行至湖边，透过湛蓝的湖水抬头仰望，巍峨壮美的玉龙雪山正好映入眼帘，丽江山水的磅礴大气瞬间塞满心神，震撼之余久久无法自拔。蓝月谷中共有湖水四片，从北到南依次是玉叶湖、净潭湖、蓝月湖、听涛湖，这四片湖各有各的特点，湖水的颜色也不一样，因高低落差互相连通，同时还造就了几个小型的瀑布。蓝月谷也被称作小九寨沟，因为湖水秀丽，雪山为背，成为无数男男女女拍摄婚纱照的理想之地。当然在此处拍照确实很美，湖水边还有出租少数民族服装的店铺，如果有兴趣只需要花上30块钱就能体会这浓浓的异域风情。个人认为蓝月谷中的湖水最美的就是这一片玉叶湖，此处距离玉龙雪山不远不近，岸边古树参天，湖水倒映成就了一幅绝美画卷。好多拍婚纱照的呀，在这里确实拍婚纱照氛围感拉满啊。如今的三月，丽江降水量不大，蓝月谷中湖水不算很深，微风吹过，水面波光粼粼，水底藻荇清白，美的宁静，美的自然。走了，回去了，下午1点钟了。好了各位，下午2点了啊，又回到了玉龙雪山脚下的这块空地，今天晚上呢还在这里露营。原本我买的那个玉龙雪山的团票呢，其实是包含了一顿午饭的啊。我看他那个介绍上说的是吃一顿牦牛火锅啊，但是咱们时间是有限的，今天下午呢就抓紧时间把片子剪了，明天呢就从丽江直奔香格里拉，往虎跳峡走。我是冬瓜，正在一人一车自驾滇藏线，点赞评论加关注，远方的风景就是我此生的信仰。